听说现在吃烧肉都要这样吃，就是这一家享食烧石板人烧，最低170元起吃个人烧肉，还有丰富的自助吧吃到饱，卤肉饭超级香，还有饮料汤品任你吃。肉品单点还可以升级套餐，沙朗牛、特选牛五花、古式板腱牛，套餐的肉量就是这么巨大，不能错过的就是这个古式牛舌，比一般烧肉店的牛舌还要大片，包上葱盐，看着满到低脂的油花，怎么吃都是大满足。猪肉也有梅花猪和 Q 脆的松板猪，鸡腿肉烤得金黄酥脆，也超好吃。现在还推出蒜香九珍鲜虾，煸好肉就可以先吃虾，多种小菜40元起任你搭配了，撒上葱花和辣椒，还可以现场石板炒肉，而且2楼就是儿童方便的游戏室。这家就是虎口烧肉，享食烧石板盐烧。